走着，小肥仔带你出去转转。大家好，杨旭游记房车环游中国的第291天，你们猜猜我现在是在哪里？没错了，新疆的哈密高速服务区啊。可是啊，我带大家转一圈，或许您就会跟我来的时候感觉一样啊，这哪里是高速服务区啊，也太有江湖气息了。您看看这些车非常特殊啊，几十辆都贴着这种封条了，这什么情况呀？再看，都如此。或许是啊，在这儿长期没人取的车，应该不是这种可能性。附近有检查站，截下来的一些车有什么问题的？那小车牌，这数字，这是第一点啊。再看其他的，比这还要特殊的。第二点，这个服务区不光是大啊，从东到西，东边那边我都看不到头了，西边高压电线杆那一侧，至少得有1公里吧，各种什么东西都有。你看，底下是一个超市，这是第一个超市啊，上边聚八方饭店、派出所，这边第二个小超市，那边还有一个第三个小超市，川菜，哈哈，真是太大了啊！而且你各种的宣传牌啊，石油卡充值办理。我昨天到到这儿的时候，一度以为我到的是一个是服务区吗？我感觉有点菜市场那感觉啊。前面太乱了，我就带着小飞仔来这个后边清静的地方转一转。现在画面中所看到的啊，也就相当于服务区的1/5吧。可以说这个高速服务区是过往我所经历的应该是面积最大的，而且是车流量最大的一个高速服务区了。今天是291天，290天没有拍视频啊。昨天我在这住了一天，深深刻刻地体会到了这种有点江湖气息的纷乱啊。也许是真的它太大了，人流太多了，感觉它的配套啊，相应的工作人员呀，有点跟不上。这远处不是高速服务区的主体部分吗？而这一侧也是被平整出来了，留给大车来停车用，晚上都是停满了车啊。哎呀，再看这底下，这一堆一堆的，那边也是。小飞儿，我带你赶紧走吧，你可不能留恋这儿啊！这家伙，好家伙，把你能撑饱了。去加油站加了点0号的柴油，没有办法呀，没有负35号的柴油，这边负35号的特别的紧俏啊。我从乌鲁木齐一路过来，好像只有一个服务区的加油站有负35号的，而且是限量300块钱供应。我加了以后到现在没多少了，就加了100-200块钱这种柴油混装着吧，应该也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同时也提醒一下大家啊，如果冬天开着柴油车来新疆的话，这个油路啊最好改装一下加热的这套系统，也不贵，听网友说好像就是1800-1900块钱，或者是提前买好这种防凝固剂，因为在这些加油站上也买不到这些防凝固剂。前面不远处就是星星峡了。如果说哈密是新疆的门户的话，那星星峡就是哈密的东大门了。咱们过了星星峡，就正式的告别新疆，来到甘肃了。前面应该有一个检查站吧。趁着前面检查身份证，说一下对新疆的一个感受吧。这是我第4次来到新疆，作为一个旅行目的地来讲啊。比如像这种检查，比如像防疫的管控，确实是比较严格的，也冰了一些旅行者的
那个心啊，但是呢又能感受到很多的景点景区又在努力着提升自己的这个硬件包括服务的水平，是一种博弈平衡的这种感觉，特别明显的，这在其他省份时候是感受不到的。至于整体新疆，你比如它的人文啊、景色呀、各个方面，你们想想，我是8月份到的新疆，现在才离开新疆，这是整个我环游中国以来待的最长的省份自治区了，足以说明一切了。青云峡服务区负35号也卖完了，继续往前走吧。列位，右前方甘肃界，咱们正式的进入甘肃省了，走进这个河西走廊了。当然了，青云峡也是河西走廊的一个终点了。到甘肃的第一个服务区马连井服务区就把油加好了，而且这边负35号是不限量的，太爽了。我说真的啊，我到了这种加油站，它开放式的嘛，然后不检查身份证，我还有点不太适应了。哎呀，这几个月一直去加油站都是需要登记检查身份证，包括去一些其他的公共场合都是有这个要求的。哎呀，来到这边挺好，敦煌。这一次咱们不去敦煌了，因为所有的景区都关闭着状态，咱们就沿着河西走廊一路的往东南方向来走，尽快去暖和的地方，毕竟房车还是暖和的地方更加适合于它游走。柴油的价格35号是8.1块，然后0号是7.1块。到了今天的驻车地了，给大家看一下地图上的位置啊。咱们今天是从新疆的哈密出发的，沿着这条红色的连霍高速，穿过星星峡，然后到达现在的瓜州这个位置。瓜州县呢是隶属于甘肃的酒泉市。把这灯关了，可能还清楚一些啊。再说说河西走廊，东起呢5位下边的乌梢岭。西边星星峡夹在两条山脉之间的这么一条走廊，因为在黄河的西侧，所以叫做河西走廊，是古代丝绸之路必经之路啊。行了，出去给大家看看。我就是快进瓜州县城的时候找到这么一个停车场，好像叫做草圣故里的这么一个处停车场啊。其实很多朋友问我说，有时候停在这种比较人少的地方会不会害怕？其实别说这种城市周边了，即便是荒郊野外真就不害怕，可能已经习惯了吧。比较好的这儿呢，刚才我看了一下，外卖也是可以订的。外人看来房车可能是一辆冰冷的一辆汽车，但对于我来说，这闪着光的地方就是自己的家了。